好咁啊，賽馬貼士啊，第一場1號悠乾坤，第二場8號宜昌奇兵，第三場1號跨境駿馬，第四場4號快樂共濟，第五場7號開心宇宙，第6場10號輕馳千里，第7場2號和道區，第8場2號黃龍飛將，第9場3號開心老闆，第10場3號赤海，第11場7號一世美麗，11場賽事講完。